活着的时候是你累积福德之粮跟智慧之粮最具体的最有用的时间，这边你一定要善尽你的企图心，尽量把福德之粮智慧之粮能够多累积。那下一世呢，当然细乎你的愿求，所以有些人啊，希望到西方极乐世界去，那你就到西方极乐世界去。我还是在讲另外一个很重要的观念，你如果好好累积你的智慧之粮福德之粮，在你临终的时候，因为有福德之粮智慧之粮的保护，你要临终还能够保持正念，这个是很重要的观念啊，很重要的观念。那在你临终的时候还能够保持正念，这一念你真的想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就把握这一念，我现在要走了，我要去西方极乐世界，这一念绝不退转，一直保持着我要去西方极乐世界就去了。那反过来讲，我们如果说天天都念不用心的佛，因为你没有累积福德之粮跟智慧之粮，所以到临终的时候你做不了主了。念了一辈子的佛，在最关键的时候念不了佛，怎么去呢？所以这个叫实相的念佛，念佛要念实相佛，他真正的因缘实相就叫因缘法，还是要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不要把所有的精力都摆在做那一件事上，那没有福德之粮，没有智慧之粮，没有，很恳切的说，绝对不能把这个佛教弄到最后好像是念佛才是修行，做好扫地也不是修行，静坐也不是修行，只有念佛才是修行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那真的是一大悲惨，佛教的一大惨事，因为那个事实上是没有用的，不是念佛没有用，是你的观念让念佛没有用。